我吃药，每天该下班了不回家，没必要。没有天天，就这几天而已，这不是特殊时期吗？董事长找你是说改版方案的事情吗？嗯。顺利吗？阻力很大。是不是我做的方案太草率了？你的方案是我推到台面上的，你意思是说我太草率吗？不，没这意思，怎么可能？不管怎样，别人可以看清你，贬低你，但是你自己不要这样说自己。那我们都有哪些阻力呢？我们是一个团队，大家一起想办法，这些阻力一定可以被解决掉的。我们现在呢有三大阻力：广告商、电视台还有艺人。啊，这不是咱们所有的合作方吗？这就相当于全世界都在反对我们。嗯，差不多。我要加班，你赶紧回去吧，那么晚了，注意安全。来，谢谢。有没有时间一起喝东西，师兄？顾小虎，哎呀，不喝不行呀！我这人设已经崩塌了，我清纯的形象是一下子就没了。有这么严重吗？不就是你约他，他没理你吗？可能他太忙了，对不对？也可能他就没听见你说的话。露娜，你别安慰我了，我知道自己有多傻，你真的不要安慰我了。实不相瞒，我现在吧都不敢睡觉。因为我一睡觉就梦见他，我一梦见他吧，也算见着他。我一见着他，我多尴尬呀，对吧？那你怎么不梦见我啊？木南，他肯定觉得我是个又随便又花痴的女人。他肯定觉得我太丢脸了，以后都不会再理我了。他现在肯定对我是有意见的。哎呀，我还妄想跟他在一起。行，你冷静一点啊，冷静一点。我现在糟透了，我从来没有觉得我自己这么差劲过。顾小谷，我之前怎么没见过你这样啊？这就是你真正爱上一个人的样子吗？真吓人。我想过了，没有比这更糟的了。老子要退出娱乐圈，我发誓我要退出娱乐圈，我绝对不会再踏进新天总编室一步。有骨气吧，哼。